旅客大包小包走出大厅，澎湖马公机场人员紧盯一幕，看看有没有体温异常的旅客。另一边，超过20秒。仔细帮忙喷酒精消毒，小心再小心，因为1个小时前，他们在台北松山机场登机前，有1名女乘客在机上咳嗽，引发恐慌。她有咳得很厉害吗？我们坐前面的，他是在后面的。我们是听后面人说了，说有咳，没有戴口罩了。这架台北飞往马公机场的班机原本预计上午10点40分起飞，但所有旅客上机后，1名20几岁的女乘客在飞机上咳嗽，邻座民众好害怕，空服员希望她戴上口罩被拒绝，只能把她请下飞机。就不戴口罩了，那就不戴口罩，但是后来来测体温说有37.9度。最后，这名女乘客被强制送医。武汉肺炎敏感时刻，谁都不敢大意。但瞧瞧这位妇人，竟然把行李推车，2台车上挂了好多东西。搭机的旅客还好奇的把眼光都放在她身上，只是她没有戴口罩，把宣传单还有保特瓶捡回来，就在座位区整理物品，丝毫不管别人的异样眼光。这是公共开放的场所，我们是有知道说，就是有一位女士通常会在这边消失。机场人员说，连续几天都看到妇人，或许寒流报道，台北天气冷飕飕，她才跑来躲雨避寒。虽然无法限制她的进出，但机场大门也是国家门面，现在更是抵抗疫情的重要关卡。妇人不管他人眼光，却也不太适合天天窝在机场里拾荒。TVBS 新闻陈正、陈一人、吴欣燕，澎湖、台北报道。网上看新闻，请下载 TVBS App 或直接按订阅 TVBS 新闻频道。